你收看的频道是牛奶大师师师师台。好，那我们再把韦小宝叫出来。我不想让当单身狗，我有好几个老婆。放荡形骸，狂傲不羁。然后身无分文，什么是身无分文？一二三四五，短兵相接，一寸短，一寸险。三四五，变幻无方，此东打西。那这个随便啊，尾白龙，我记得第六个问题要随便选都可以。尾白龙就是我们的韦小宝啦，身心百变。那其实，在隐藏人物，在一周目跟二周目会有二周目的隐藏角色的叫出的方法，因为问题好像很多。可是我刚才没有破关啊，为什么会有第六个问题？好像这个得大家做个参考。好。那就这样啦。